墨尔本的打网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蔡伟煌，我现在在悉尼的机场，现在准备前往墨尔本，因为接下来的行程就是慕斯的澳网活动，然后我们去到墨尔本之后会城市观光，还有去看酒庄，最后的话呢，我们会去到看女单的决赛和男单的决赛澳网。我现在用的是华为的 Nova 4，在拍这个 Vlog。Hello。悉尼机场这边的国内的航段还是比较不错，所以很多逛街和买东西的地方，这边不一定有免税，但是还是挺多东西逛。这里有卖电器的，还有卖服装的，旁边是我即将乘坐的航空公司 Qantas 的 logo， 还有美食区。我们现在就去登机口，我们的登机口是10号登机口。那可能现在看不到这个很广阔，所以我在用一个华为 Nova 4的超广角模式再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现在已经超广角了，所以拍出来的是非常的广阔。现在开始准备登机前往墨尔本去。Thank you.出发喽！在太阳底下待个十分钟，你就会被烤焦的感觉。场之后，我们看到一个大的广告牌，就是慕斯。哎，从机场来到了墨尔本的市区，这个也是墨尔本的唐人街。我们等一下是去吃这个川菜，就是墨尔本的唐人街了。进入唐人街里面吃饭，香锅，还有聚宝阁，有海鲜餐厅，这个。家宴食府还有蜀香坊，我们今天中午吃的火锅就是蜀香坊的火锅，红灯笼啊，太有滋味了。铁板牛肉，宫爆鸡丁，哇，这个豆腐。现在吃完饭，然后我们在这个唐人街附近走走看看。这是墨尔本的有轨电车。实在太热了，现在我来到了墨尔本这个地方。我从墨尔本的市区来到了一个居民的生活区，这里是慕斯的一个专卖店，等一下我要走进去体验一下慕斯几十万块钱的一个床垫，我很熟悉哦。现在进入，哇哦，这个就是我们在慕斯的专卖店里面享受着空调，完全感受不到外面45度的温度。店有 Hades， 来自全国各地的慕斯的一个贵宾们在这里体验慕斯的一个传统。空气比较好，透气性又好，然后支撑性也特别好。能看到哈，可以全身心的放松。哇塞，太享受了。它可以按摩到你全身了嘛？你100多穴位。又回到了市区，现在准备登上最高楼去看这个整个城市。我们灯塔的门票没有票，只有一个红包，大红包，大红包啊！看一下里面是什么，猜一下。哇塞！好，我现在已经上来了，这个88层可以俯瞰整个墨尔本。
远处的海湾，还有近处的 CBD。 旁边是一个火车站，所以很多火车会对这里停靠。不远处就是那个体育馆，还有今这次的澳网的赛场。这边有什么其他的风景？换一个角度，你看我的本的一个全景，东南西北啊。才在酒店里面睡了一觉，现在在墨尔本啊，遇到一个本土大 V 啊，林航，谈不上，谈不上，大家好 ，Hello， 哇塞，这个豪车哎，谈不上，谈不上。这有个酒店很火。我们来到了海边，这里太阳准备落山了，这里有椰树光。和林航去找餐厅，去一边吃饭一边看海。很多美女啊，我们上楼上去坐吧。后是大海，然后我现在来的这个餐厅名字我都不知道，就觉得非常的有 feel 啊，很有情调。在这里吃饭，在海边坐的，看着太阳，然后落日，然后现在在吃这个生蚝，澳洲生蚝，金枪鱼，还有这个是什么？哇塞，这牛肉太棒了！看着这边都是三重的，不能再吃五重，吃五。现在天快黑了，我们继续在这个餐厅里面找个位置，然后坐着喝东西。这个入场券是去训练的 day pass 一日游的票，然后拿了这个票之后就可以进入这个公园里面，去玩。然后我们等一下会跟张德培大师一起去打球。你现在已经进入了场馆里面，张帅。他给我太太朋友，就他们were younger than playing against each other， 跟他比赛。走这边嘛，走我们打节气的时候，如果走球比较快，来，因为我们进来的时候，这个很短，如果太大，你就完。再来一个，哦。现在已经进入了这个澳网的传奇晚宴，这里来了很多名流，也很多一些球星啊，澳大利亚的一些知名的人士都来了。先是餐前的鸡尾酒会，我们现在有很多名流摄影师在这里做一个采访。澳大利亚知名的网球运动员叫做 Pat Cash， 一起吃这个传奇午餐。And thank you for who you are, who you've been, and who you will continue to be.澳网公开赛主场馆，现在是下午3点钟，已经很多人陆陆续续进去了。除了看比赛，里面还有很多东西可以逛的，比如说里面有可以喝酒啊，可以去看不同的一个场地啊。我们现在准备吃晚餐，因为等一下我们就要进去看女单的决赛。这里是一个 so called final， 就是决赛的一个表演。先吃饭，等一下去看女单。哇，现在火烧云啊，哇，实在太美了。
羊，公羊，哎呀，怎么？哎，来到了墨尔本郊区的一个农庄，这里非常的辽阔，有很多羊群啊、牛群啊、马群啊，还有一些动物，比如羊驼啊、耳苗啊、袋鼠啊、矮脚马这些。现在我们坐的这个敞篷车去园区里转转。来给他喂牛奶，喂奶。哇哦！来喂个牛奶。耶、yeah. 澳洲墨尔本学习挤奶一定要轻一点，一定要轻一点，温柔一点，温柔一点，奶牛已经感觉到臀痛了、哦、你要温柔一点、哦、都挤到外面去了你看这个羊、哦、这个需要很大的体力合作哇这是澳网的旗帜，在墨尔本的市区中心迎风招展。回到了唐人街，在唐人街逛两个小时的街，下午再去看一个澳网男单的一个决赛。市区中心的主干道，这台华为的 Nova 4在墨尔本的街头走着。一台手机可以搞定所有的东西，所以就非常的轻松，不用带包。今天也是阳光非常的灿烂，虽然不热，但是紫外线非常的强大。昨天在户外玩了一天，然后现在基本上都快脱皮了，所以来澳大利亚旅游一定要做好防晒。哎，有小酒馆，有衣服店，有卖饮料的。哇塞！喜欢在这里穿街走巷，不一定说要买什么啊，看什么啊，就有一种随遇而安的心态。下午三点钟，很多人在这里吃个 brunch， 很有 feel。角度看这个车站真的是太壮观了。现在是6-3赢了一局。
第二局纳达尔发球。真的厉害，我觉得真的厉害。这是在用华为 Nova 4拍慕斯。哇哦，还结婚了？没有。